没法再滚离，不需再往后看，轻舟已过烟花港。宝宝啊，宝宝，亲爱的宝宝，不经不觉我们已经一起了第七年了。好记得我哋啱啱初次开始相识喺个 bio 嘅 lab 入边，咁啊错就错咗，咁我哋终于有机会可以一起做 group project。宝宝，好多谢你呢七年嚟咧，一直都咁宠我，咁锡我，当正我好似小公主咁样对待我。由你齐音去到次音。头一次识你猪出价啦，当老做嘢啊，唔该。我系你。即使偶尔遇上滔天的巨浪，闭眼睛记起那天初相见，提示努力珍惜这过往。今日后尾又咁啱得咁巧，因为阿叔实习嘅时候同 lift 要做 interview， 咁嗰阵时你主动同我讲嘢。虽然嗰阵时你一直都坚持话系我唔明我出声先，不过唔紧要啦，唔重要。嗰阵你个样，你嘅印象已经喺我深深印象喺脑下边啦。嗰阵我觉得啊，呢、這个女仔细细粒几可爱喎。咁一路倾一下，发现呢个女仔又细心，同埋个人又几有想法，对于自己人生都好有憧憬。我更加好欣賞你，然後大家的興趣都好相似，大家都喜歡吃東西，但有段時間會一起打機，煮嘢又好吃，簡直就是我的理想型。哇，這些機會難得，就當然要去馬了，所以我很快決定就一定要追你。未怕漆黑中遠航，就算天真的向往，無懼一生一世，多少風雨迷惘，即使偶遇上滔天的巨浪，闭眼睛记起那天初相见，提示努力珍惜这过往。潜水你就以后跟多啲我潜水啦，因为我系潜水教练嚟噶嘛。快啲搵翻个女朋友啦，连影都唔见一个。想飞过，大概这种。你出嫁啦，好开心，多咗个女咯。Tina，你今日好靓啊！反正大个仔啦，自己揸叉主意啦，知唔知啊？食苦你老婆。成长中得著咗，无惧今生今世多少风雨。在一起这七年入面，我们经历了很多不同的事，我们中间有喊有笑，浪浪又会激怒你，但也很多谢你愿意给我机会我去哄回你，每次的困难我们都可以迎刃而解。无论我做什么决定，你都会无限量地支持我，完全不用问过我任何详情，你都说好啊去做吧。无论我做什么，你都会在背后支持我，很多谢你。去到后期，我哋仲一齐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旅行，见识咗好多唔同嘅嘢，例如第一次两个人去旅行，第一次自驾游，同你第一次去玩过山车，仲要喺我一个悲伤、我咁惊水嘅人情况下，都愿意豁出去，可以一齐去学潜水，考埋个潜水牌添。同你一齐，我改变咗好多，成长好多，可以同你一齐，系我一生人最幸福嘅事。例如我去学潜水咁样，我知道你明知惊水，但系都要求你同我一齐去学。好多谢你咧，有咁嘅勇气去陪我做我想做嘅事。我爱你，宝宝，我爱你。
爱我你咯。嗯，真。爱你，永远爱你。我请在场各位见证，我梁志康，我梁淑婷，愿以你梁淑婷为我合法妻子，愿以你梁志康为我合法丈夫，我愿意对你承诺，无论是顺境或者逆境，富有定是贫穷，健康定是疾病，并承诺对你从一而终，爱你直到地老天荒，肥咗定是瘦咗，高咗定系矮咗，喺往后日子入边，我都会继续永远咁爱你、守护你、照顾你，直到永远。未来嘅日子咧，请你多多指教，继续咧有强心脏去陪我走遍天南地北，共同成长，一起跨过风雨。爱你，掌声欢呼声界。